再来看，回答伫台湾要设总部土地是阁无法度确定，中央是表示讲会全力来协助。有风声讲台北民生社区的上南营区是选上，也毋过经济部长金明显是讲，回答上介意的嘛是树林科技园区的 T17甲 T18哦，即马嘛有真侪县市拢拍拼要争取。回答北市区总部有困难，中央出面表示讲，要全力协助回答伫个台湾设总部。上南营区互认为是真有面的选项之一。周万安讲，伊的态度拢真清楚，只要回答的总部选伫台北，伊拢会和中央做伙拍拼。其实只要回答总部选定在台北，不管是中央的地、市府的地、私人的土地，我们都会给予全力的协助。所以不管是谁的地，只要在台北，对台北就是加分。周万安讲，伫中央清点进程，市政府就已经带回答去看个上南营区。经济部长景明显讲，回答也是上介意 T17、T18相关的法规修正，都已经送到行政院，卖继续清点其他适当的所在，互回答做参考。回答还是对 T17、18还是最喜欢嘛中央的部分我们会尽力来帮忙，其他的部分算是备胎嘛地点也要瞧好势，各县市拢一直出招，欢迎回答。台南提供高铁甲南溪特定区2块土地，高雄立委建议阿湾区扩跨的205兵工厂。新北市长侯友宜推荐基捷线 A 到边的土地。我们特别选了一个交通非常方便的捷运机场线的 A9 站的旁边，这块腹地都是国有跟私有地，所以这个地的取得没有问题。包括第一，在沙仑的绿能科技园区，那个地方离高铁站就只有走路的距离，而且有土地产权很清楚，是完全是市府的土地。它的土地还相当的足够了它绝对能够创造出回答总部最大的一个效果。T17、T18有问题，回答总部的土地地下对赌。中央甲地方拢表达善意，目前台北市地理优势甲科技自路效应，依然是回答上介意的所在。最后到底是设伫什么所在，要等处理到最后全案确定才会知影。记者综合报道。